Hello，早安。我们今天要来介绍一下，因为我们最近因为天气变化，所以就是我们很多客人他们都会就是感冒，然后感冒完之后呢，就是咳嗽要咳很久才会好。那有客人反映说，可不可以教他们艾灸的时候，自己在家里艾灸的时候可以灸哪些部位呢？那我们先来介绍，我们有几个部位可以灸，一个是在我们的这个叫做天突锁骨这边是有一个凹下去的地方，这是天突穴。那你可以就是艾灸的时候可以放在这边温着，好，如果说你有痰啊，好，然后咳嗽都可以温这个地方，好，过敏的小朋友啊、大人都可以温这边，好，那我们每一个部位温的时间大概10到15分钟就可以了，好，那温这边的时候，你温完之后其实会觉得很口渴，所以你到时候就是喝一些温热的开水，不要喝冰的，不然你到时候又咳更严重。好，那第二个地方就是膻中穴，就是胸椎中间这边，好，膻中穴这边膻中穴，好，然后第三个地方就是我们请出我们的控口，好，这个好，再来第三个穴道就是我们的大椎穴，大椎穴在这边，就是我们后面脊椎，这个地方凸出来这个地方，好。大椎穴的地方，好，然后第四个呢？第四个就是肺俞，肺俞在哪边呢？肺俞就是在这个地方。好，那如果说我们以人体的构造的话，就是我们肩胛骨这个地方，这是有凸的地方，大概就是在这个地方的位置，就是这个地方位置。所以你整个背部其实都可以温，然后脊椎整个都可以温。温完之后，第一个它可以帮你身上的湿气带走，好，然后还可以帮你补气，所以温完这4个地方，你就会比较舒服喽，咳嗽也会比较舒缓。好，那如果说你咳嗽比较严重的，可以天天温。那每一个部位就是可以温10到15分钟就可以了。温完之后一定要喝温开水，不要喝冰的。OK， 好，今天就介绍这边，再见，拜拜。